爸爸没钱秀。回去了，刚走。下班吃饭了，我去了，昨天我吃完饭了，今天上班。没点关注，点关注啊，兄弟们！多少个小时？一天8、9个小时。对啊，我这个标断线，其他标断的不行。你们猜一下嘛，我都说了一天了。那里有个套不行，放屁的地有点动。感谢关注。啥子耶？还给过来了耶！你去哪里人？我去101的。去啦！吃饱了不？老铁哦。要开始装面面了哦。